你昨天熬的酱，你拿着上地里溜吃。我今天路上买了个冰，然后带个地里，今天去拔地哈。行。水推船一岸无影，刀切莲藕丝不断，山高水远情不离，玉绵绵情意，多少吃个梨。哎，冬瓜多大？哇，这头家给俺奶熬大锅菜吃。哟，哎呦我的个亲！看。走，哟，嘿，黄瓜还有啥？这菜没啥看。这里夹的，大不大？我就说挺会倒好吃的，有拉屎筋，是吧？对，还有这个，可甜了这黄瓜。你拿一个，俺家有啥这个冬瓜？俺看。哎呀，这个你炒会黏，我炒着该。人都吃叶，你吃干？全家都到家也得对这个。人好山的样子，人蒸窝头的，咱这炒的，还只能炒羹的哈。炒吧，这个那。刚才也怎么？炒这个怎么炒的？切东西啊？就得切细的。我说花米烧了，山羊烧了。花生米炒山芋样子哈，吃饭了。炒山羊的好吃。嗯。太好了。哎呀，吃饭。好菜的。这分享。还没吃到鱼。分享。第一次吃山羊子，还怪好吃嘞，用锅米炒哈，挺香。又分享。